4月1日起，日本正式终结对中国的普惠制待遇。这一政策的调整将对出口企业，尤其是化工、纺织企业产生明显影响。这是真的吗？是的。刚刚总署释出公告了，4月1日起，海关不再对输日货物签发普惠制原产地证书及相关日本进料加工证书。那4月1日起就不能申请原产地证书了吗？普惠制原产地证是不能申请了，但是可以申请签发非优惠原产地证书。具体公告如下。关于不再对输日货物签发普惠制原产地证书的公告，海关总署公告2019年第48号。根据日本驻华大使馆通报，日本财务省决定自2019年4月1日起不再给予中国输日货物普惠制关税优惠。现将有关事宜公告如下。一、自2019年4月1日起，海关不再对输日货物签发普惠制原产地证书及相关日本进料加工证书。二、如输日货物发货人需要原产地证明档案，可申请签发非优惠原产地证书。特此公告。海关总署2019年3月22日。小编温馨提示：一、有出口货物到日本的企业，未享受普惠制原产地证关税优惠，务必通知出口发货人，争取在2019年4月1日不含当天之前办理好普惠制原产地证书，并货物出运。二、目前中国正在积极推动中日韩自贸区谈判，希望不久的将来，出口日本的产品也能享受自贸区的协定优惠关税待遇。日本为何突然宣布结束中国的普惠制优惠？日本财务省于2016年11月正式宣布重新调整特惠关税制度的物件国。新标准将中国、墨西哥、巴西、泰国和马来西亚五个国家从发展中国家关税减免名单中剔除。这意味着日本将从2019年起全面终结对我国的普惠制政策。这对我国出口企业来讲无疑是一条坏讯息。政策解读：关税优惠没了，特惠关税简称特惠税，又称普惠制优惠关税，是指工业发达国家对发展中国家或地区出口的制成品的半制成品给予普遍的、非歧视的、非互惠的优惠关税，是在最惠国关税基础上进一步减税以致免税的一种特惠关税。这项政策有利于帮助受惠国增加出口，促进工业化和经济发展。按照日本最新的普惠制政策，2019年起 35% 至 90% 以上的我国原产有机化学品、塑料制品等传统优势产品将不再享受日本普惠制待遇。由于之前日本给予的关税优惠平均约为 3%， 这就意味着每年约120亿美元的输日本商品的关税平均税率整体上浮约3个百分点，部分产品甚至上浮高达11个百分点。据估算，日方进口关税税率的提升导致我国输日货物的关税成本增加近3亿美元，将一定程度削弱我出口产品在日本市场的竞争力。如江苏某有机硒公司的唯一日本客户因普惠制毕业，每年增加380万美元关税成本，已被迫转向其他国家的供货商。直接后果，纺织业、机电业受冲击。值得注意的是，纺织品等劳动密集型中国产品在日本进口市场的占有率均在 60% 以上。日本普惠制取消对纺织行业影响尤为严重。越南、印尼、孟加拉国及柬埔寨是我国在日本纺织品及原料市场的主要竞争对手。日本在取消我国普惠制待遇的同时，
却保留了上述国家的普惠制待遇。近年来，由于我国劳动力成本及物价水平不断上涨，纺织等行业用工成本平均高出东南亚国家1:3。日本普惠制新政实施后，我国纺织品及原料在日本的进口关税税率将比越南、印尼、孟加拉及柬埔寨高 1.06 至 14.2 个百分点，导致我国相关产品在日本面临更加不利的竞争形势。与此同时，我国机电产品作为对日出口的另一主要产品，依然由在华日资企业占主导地位。众多日本企业从中国进口原材料，或将中国作为生产基地生产产品后返销日本，不能享受普惠制待遇，将使这些日本企业的生产基地布局和产品价格受到影响。连锁反应，在华日资或转移。在全球价值链和现行的关税制度下，目前不少日企在中国设有生产基地，已建立了全球化的生产流通体系。据日本贸易振兴机构调查显示，随着劳动力成本及物价水平不断上涨，日本普惠制即将毕业的负面效应加速发酵，日资企业撤出的趋势越来越明显。日资企业拟缩小投资规模，撤出或转移到第三国的比例已超过 10%。 由于中国出口至日本的化工品可以凭普惠制原产地证书免交税率为 3.1% 至 6.5% 的进口关税，化工行业成为日方在中国投资的重点行业之一。以山东青岛某化工企业为例，该公司是由日本母公司全资兴建的日本独资企业。企业表示，日本对中国普惠制优惠取消后，公司每年通关成本将提高近 1.4 亿日元，并影响到公司下一步的投资布局。应对建议，谋求多元化策略，为将这一影响降到最低，检验检疫部门建议，要开拓其他给予我国普惠制待遇的市场，如将产品出口至俄罗斯、白俄罗斯、乌克兰与哈萨克等国家，以继续享受普惠制优惠。要在产业引导、自主品牌建设、资金扶持等方面给予政策倾斜，加快引导企业转型升级，培育以品牌、质量、服务为核心的竞争力，逐步摆脱对价格优势的依赖。要鼓励有条件的企业到东南亚等区域的自贸伙伴投资建厂，降低劳动力等方面成本，并利用日本、欧盟等传统贸易伙伴给予第三国的普惠制或自贸协定关税减让待遇，扩大出口，提高效益。应充分利用我国与东盟、澳大利亚等国家和地区签署的自贸协定，利用这些国家和地区给予的关税优惠政策，逐步优化出口市场结构，打造竞争新优势。早在2017年8月，国家质检总局就释出文章，日本对华普惠制即将毕业，并将在2019年全面终结对我国的普惠制政策。普惠制原产地证书简称 FORMA 证书。普惠制是发达国家给予发展中国家出口制成品和半制成品，包括某些初级产品的一种普遍的、非歧视的、非互惠的关税优惠待遇。通常根据普惠制给惠国原产地规则和有关要求进行签发。它是受惠国货物出口到给惠国时享受普惠制关税优惠待遇的官方凭证。自2015年欧盟宣布中国普惠制毕业后，给予中国普惠制优惠的国家还有俄罗斯、白俄罗斯、乌克兰、哈萨克等国家。但普惠制不是永恒的，当发展中国家或地区的产品在优惠政策下出口越来越多，经济增长速度相应加快，
并达到一定程度时，发达国家认为这些国家或地区可以毕业，就会取消此种优惠。例如2019年3月4日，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宣布，根据总统特朗普的指示，美国政府计划取消给予印度和土耳其的普惠制待遇。毕业制度包括国家毕业制和产品毕业制，前者意为取消国家受惠资格，后者意为取消某项产品受惠资格。注：类似中国的贫困县摘帽，国际跨境贸易也同样如此。当发展中国家经济水平和增长速度达到一定水平时，也要考虑普惠制毕业。自2015年欧盟宣布中国普惠制毕业后，这次日本取消对华普惠制关税优惠就是基于此原因。近三年出口日本贸易额前十商品章别，据日本海关统计，2018年日本与中国双边货物进出口额为 3175.3 亿美元，增长 6.8%。 其中日本对中国出口 1439.9 亿美元，增长 8.4%， 自中国进口 1735.4 亿美元，增长 5.5%。 日本与中国的贸易逆差 295.5 亿美元。日本自中国进口的主要商品为机电产品、纺织品及原料和家具玩具。2018年进口额分别为 789.0 亿美元、 218.8 亿美元和 107.5 亿美元，增长 4.7%、 2.0% 和 1.3%， 占日本自中国进口总额的 45.5%、 12.6% 和 6.2%。 国门时报。